要不要我倒一点水进去，看它从哪漏？我根本就没看到哪儿漏了。我倒点水，这现在没有了，漏完了吗？我倒一会儿。我倒点水进去哈。哎。看到有没有漏？没有。哦，怎么加这么满呢？这个水。哎，什么情况？我开这个大循环哈。我开那个大循环，小心啊，注意一下开。我开大循环哈。他上一回那个外面还冒烟呢，那个里边那个这也没工作啊。这是不是有单独开关啊？单独开关？对啊。你水暖根本就没工作。应该工作呀，按道理他应该工作呀。从这儿穿上去了。哦，工作了。哦，他电话来了。喂。喂。哎，你好。我是上次说那个你们那个采卵冷却液崩掉的那个我现在正在找师傅检修这个水暖，你能视频一下吗？哦，现在不方便，你现在出现什么问题？没有，上次我不是说在那个珠峰的时候，那个冷却液全给崩掉了吗？现在没漏的吗？师傅又说。师傅找不到那个漏那个防冻液的那个口。哪个防冻液口？因为上回我的那个防冻液全，哎，你看这里是不是在漏啊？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上次我防冻液全给崩掉了嘛。哦，崩掉了，然后崩掉了，现在就在漏是吧？啊，现在是在漏吧？是在漏，上面在漏。上面在漏是吧？不是这儿的吗？是哪里在漏？因为师傅正在检修，也不知道他那个漏水要怎么样去堵住它。好像是里面在漏。机器里面在漏啊？啊，里边在漏啊，我看看。哦，是这里水开了，是这个地方，是不是座位下面这个接口这个地方啊？你有视频有微信吗？我们加了微信的呀。你拍几个照片视频给我看一下。这里面在漏的吗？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漏下去了。这个地方，它，啊，哪个地方？在这个地方，他加那个防冻液是在这里加，就在这个地方漏啊，这个地方漏是吧？哎，你说，我们有加微信的吧？我不知道你龙的传人是您是吧？啊，对，照片视频发过来，你看一下。啊，好。这漏这么多了，看到没有？你是不是加满了？加满了。刚才可能是加满了。的。刚才可能是加满了，我加了水。你是不是加满了漏出来的？蹦出来的。那水开了吗？没有开啊，循环。它是循环是吧？对。那是哪个哪个地方在漏嘞？是不是这根管子在漏啊？我怀疑你是蹦出来了，没漏。
那是不是要抽掉一点啊？水加多了会蹦出来。是不是要抽掉一点啊？有没有办法抽掉它？没有，抽也不用抽，漏一点就可以了。到一定的位置过后，它自动就停了。我估计好像是没漏，我估计就是这儿蹦出来的哈。对，你看嘛，边上水印的还有。哦，是。它漏到一定位置过后，它就差不多了。它只是把你加多的把它渗出来，渗出来过后就不会了。哦，这样的呀。对。哦，有可能，因为我上回在珠峰的时候，就一直开着它的循环嘛。对。开循环，突然下面就好大一股烟上来。这个地方，这个水倒是在转。我看看有没有热水啊？那现在按说应该有。现在才多久啊？有几分钟了吧？你看一下温度多少度吧，看到没有温，它不显示温度的，它没有显示温度的。循环泵都没开的吗？要在哪里开呀？你不是有个循环热水循环吗？我开了呀。开了，然后现在你开热水循环。已经开了那个水循环了呀，已经开了。水循环然后多着点，没热。哎呦。倒是有热水了。有热水了吧？啊，有热水，但是它热水不持续，是什么问题？它热水不持续，就是它有一下大概几分钟的热水，然后就不行了。对啊，本来就是，因为没有出水箱。没有储水箱。对呀。那要不要加一个储水箱呢？那就看你自己。能。你要加个热水箱也可以。能加吗？那地方？底下加一个可以加。加个大概多大的呀？看你位置有多大。让我看看吧，我也不懂这些。可以加。可以加。可以加。能帮我加一个吗？你没有热水箱的吗？还炫注啊？啊，炫注啊！啊，重新做一个。哦，要现做。对。讲四川话，讲四川话，我讲的不好。先做一个就行。先做一个。对。先做一个要好久时间嘛？几天吧，2天吧，2天左右吧。2天啊，等不到了哦。那做一个，重新做一个，必须要做，因为你这边出水，你是不是一个水箱嘛？有一个清水箱和一个灰水箱。对了，你没得水箱的吗？没得，他说啥子过水热。它过水热就是一个，你水过去啊，然后你放慢一点，你放慢一点，可能会有啊，你放快了过后就没了，一下就没得了，一下就没得了。他说有7000瓦的呀，他说这个有7000瓦。它只是这个循环，它是把你把那个里面的水加热过后，它加热不到水箱里面的，是加热到你里面水管子里面的水。不管用哦。对，那它只是临时用可以啊，冲不得凉。对，冲一下就全部冷了。对呀，很正常。如果你冲一下，你关一下，它又有了。啊，对头。对，它就是这种。那这加一个要2天时间呢？2到3天，2天多少差不多。那我这2天咋去混呢？2到3天吧，多人就这2到3天。烧热水的嘛，而不是烧电的，而且一个掺下来的。烧电的太费电了吧？费电。我这房车的电很紧张啊。你多少安时啊？1000安时的。1000安时够了呗。加个热水箱是最好的。就解决所有问题都不用加燃气。都不用加热气，它就是循环过水到水箱里面，把水箱里面的水全部加热，它跟你的冷水箱不冲突。啊。你去冷的地方，你先把这个打开。先把产卵打开。对，你不开水，你先把它打开，把那个里面的出水热了过后，把冰化了，可以了。那让我想一下，我看怎么处理。我刚一路上都没敢用水，好烦哦！那就没有水，这房车就变成床车了。对，是，水不好用就变成床车了。现在随便用，去冷地方也没问题。你做一做，先开那个就对了。哦，好，行，你让我琢磨一下先哈。啊，来多少钱？我把钱给你们。我也不知道，问老板。老板没在。那怎么着？
那个安徽的啥子厂哦，来换个投资好强。对啊，有什么？要是安徽的啥子一个换水厂哦，他给你打过电话是不？他换个水管投资好难。哎，就是一个水管投资，他自己带的。哦，把他换的，他自己带的。美好生活，哦。只是向往而已。算了。啊，好，那太谢谢了，太谢谢了，太谢谢了。因为他那边美国也是说保修的，我说保修无所谓，我关键是把它弄好就行了。啊，行吧，那这样的话谢谢你了，没事。谢谢，那我先撤了。出发，全程1683公里，大约需要19小时52分，前方右转。好，那就干脆回广东。谢谢了，老板娘。弄错了，老板不在。你不是老板娘啊？啊，那你是什么秘书啊？不是，我是打工的，打的。啊，弄好了，谢谢了啊。哎呀，这水路解决了呢，就心里踏实很多了。干脆直接回广东，一脚油门回广东。啊，走你！右转，随后在道路尽头右转。GoPro 停止录像。谢谢观看下期视频，回广东，感谢关注、评论、点赞、弹幕、收藏、转发。